哎，一首黑社会送给所有好朋友，啊，跟我录音，我跟我自己的录音一起喊，送给所有收听的好朋友。哎，稍等。开始。我他妈就是黑社会，日我的姑娘得排队，左青龙右白虎，中间纹个拉拉鼓，大裤衩子大拖鞋，谁见我不喊声张爷。我们那嘎的山炮屯都知道我是社会人，今天大哥挨了踹，还得说我跑得快，那小子眼看要掏刀，夸夸撒腿就是撩，拼命的撩拼命的跑，就像老鹰跟家抢，拼命的跑拼命的撩，卡拉跟头摔一跤，回头一瞅人不见，大哥我起来擦擦汗，猛然低头这么一看，大哥的拖鞋开了线。谁是谁，谁在我跑的时候踩我拖鞋了？谁是谁，谁在我撩的时候踩我拖鞋？真淘气真淘气，大哥的拖鞋这么给力，它既美观又好看，上面还有小图案。我不干我不干，黄拖鞋那群混蛋，我不干我不干，这群混蛋真是讨厌。回家拿起了大菜刀，大街小巷可劲撩，突然看见了一个美女，樱桃的小嘴大嘴一撇，我上去就对老妹说，在吗在吗，看羊羊。这时候出现了一个大案，八块腹肌外加蒙面，大汉抱住了我的腰，老妹抢走了我的刀，哐哐给我一顿报销，最后还拿走了我的钱包。我是真后悔呀、啊，我是真完蛋，为什么我嘴巴他们这么贱呢？讨厌讨厌呐、啊，完蛋呐、啊！啤酒瓶子易拉罐，大哥就是这么有范儿。我是个小烂仔呀、啊，哈，我要把你拐。我有个三轮车，哈，我要把你摸。我有花样要另类，我操了个 DJ。我是内蒙古黑怕，玩土玩土一身花，跟上这样的节奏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一首好听的黑社会送给全场所有朋友，这里是来自麦西丽商日美 Sport。